评价木乃伊战士这个造型，普攻用金字塔石锤锤出扇形的火焰裂痕，特效其实很一般。然后大招一样也是锤出扇形的火焰裂痕，只是颜色变成了淡绿色。这个造型的特效，老实说，我觉得没有做那么好。声音的话，从紫色的深渊慢慢浮上来，那个脖子的筋几下之后爆发，从深渊拿出10块锤。下面的话，法兰克慌张，然后开始沉下去。法兰克尝试挣扎，却抵挡不了，留下了10块当遗迹。这个造型在人的评分大概有7.5分。我觉得这个造型主打的是一个卖外观的部分，尤其这个造型最大的看点就是他手上的锤子，4个面有4个小漫画，非常有趣。我想这也是一个原因，这个造型的平均分数才会被拉高。不然单以特效来看的话，这个造型的评价我觉得不会那么好。如果要我个人评分的话，我可能也会给个7.5分。所以我一样觉得这个造型是你喜欢这个外观再去买。